哎，过来了，兄弟们，今天可真厉害了啊！今天我们来抓喇过来了。这大春天，这嘎的冰还没化，我是真服了啊！你就说东北这天硬不硬吧？这啥也别唠了，这抓喇蛄就是一顿翻，无论大石头还是小石头，夸夸就是走啊！白费，啥也没有。这天还是太冷了，这喇蛄都不爱出来。什么叫最强王者？就拿捏他，就啥毛病不犯。看着没，老铁们，大喇蛄一枚，我挺狠。快点，就3000水，直接给他扔里头。OK， 第1名，我是 No.1。哎呦我的妈！又来一个，老铁们，看一看，还是大石头底下有货呀。这个感觉比刚才那个还大呀，真漂亮，老铁们，收了。又抓了10多分钟，目前还是抓2个，我依然稳居第1。别慌。哎呀，这块有个小鱼，他也不知道我是徒手小王子啊。你看看哪里跑？小刘根一枚，这小刘根拿回养也挺漂亮。兄弟们，看看这环境牛不牛就完了。看看这天然形成的小石板，像小梯凳似的。这环境，这块又来一个啊，但是好像不太大。哎呀，这咋的了？领盒饭了？这啥玩意儿？他们终于发现一只了，老铁们。这。因为啥呢？这难道是一冬天都冻死了？这玩意儿这么脆弱吗？我记得有时候搁油都不爱死啊。这一顿叫啊，这是咋的了？火速赶网。大了这个，这是不是？我老大了忘了，这大钳子，看到吗？拿出来。哎，我这可老大了。我他妈刚才搁这翻没看着呢。你能看到啥？是死了不？不可能，是活的。哎呦，我这个真大啊！老大个洞了，它不出来呀？哎，放这个，放石头，放，我的洞了那个。我操，这抓到祖宗了！结果你把这手放前头，看能不？没，这我走过的，路过没发现。哎呀，多少有点闹心了。王者气息一下就下来了，连个女的给我打败了，她整个全场 MVP。这一下我又支棱起来了，这一个石头底下翻着俩，老铁们看看。这不知道这挂没挂呀？这怎么感觉啊还有气儿，应该是没缓过来。我朋友一条没抓着，我看着一个，让他过瘾。看那小喇叭没？太小了，那太小你也抓一下子。我这逆缝，那不逆水，我瞅不清纹。哎，对，就来那。好，上良心抓这么大点儿。他还嫌小，早知道这个让他抓就好了，是不是？行了，差不多了。没记错的话，这里就一个不是我抓的吧？就是这个 MVP， 这点我属实真有点闹挺。好了，老铁们，本期视频分享到这儿，感谢观看，咱们下回见。